我爹要去江南任职，急切地想丢掉我这个累赘。举家搬迁那天，给我家里送柴的瘸腿叔叔听到风声，赶紧来结半年的柴火钱。要钱没有，把我家的姑娘抵给你吧，你儿子不过是乡下的泥腿子，娶了我邻家的姑娘也算是高攀了。我爹灵机一动，解决了2个麻烦事。瘸腿叔叔还想再争辩什么，被我爹瘆人的目光瞪回去，再胡搅蛮缠，把你那条好腿也打断。日暮西沉，我从昏睡中醒来，瘸腿叔叔套好了车，把软柴火铺到干枝上面，向我招手：“丫头，咱们回家。”我爹高升后难得召见了我，雨丝携着风声从门缝钻进来，像极了阿娘临终前的呜咽。半夏，请你理解为父，你母亲身份太低，而京城里多少双眼睛盯着我曾纳过娼妓妾室，你嫡母那边身份又尊重，我实属左右为难。但是没关系，等我们到了江州，这些事再也不会有人提及了，我一定做主为你寻一门好亲事。到底是亲生父亲，他心里还是疼我的。回到房里，我兴冲冲地收拾行囊，本是高兴的事，不知怎地就哭出来了。阿娘，虽然这些年磕磕绊绊，但我也平平安安长大了，到了江州就不会再有人诋毁你的出身了，你的半夏就是个堂堂正正的官家小姐了。我不过是睡了一觉，再醒来，府里已经空无一人，连看门的大黄犬、廊下会说话的2只鹦鹉都不见踪影。我觉得一阵眩晕袭来，猛地想起陈间小翠是怎样死活哄着我喝下我爹赏赐的那碗八宝甜酪。父亲将宅子卖给了当地商贾，管家来收宅子，横冲直撞地破开房门，怎么林府还留了个丫鬟没带走？赶紧收拾收拾，滚出去！日暮西沉，乌鸦聒噪地叫着。此时我才顿悟，薄凉如父亲，怎可一时间转换性子？我不该寄希望在他身上。给府里送柴的瘸腿叔叔干瘪无助的声音打破我的思绪：“小姐，老爷说将你许配给我家，抵了我的半年柴火钱。”他无奈地叹气，我知道这只是林大人一时搪塞我的借口，算了，我自认倒霉吧。小姐请自谋出路，那婚约算不得数。可天下之大，何处又能容下我？眼看他套好了车要走，我来不及思考，脱口而出：“阿叔，我跟你走。”他颤巍巍地应了一声，脸上的皱纹都快被笑容撑开了。走，丫头，我们回家。途经城里最繁华的望月斋时，正逢狄姐和他的夫君贺书恒在宴请宾客，人群中不知是谁惊呼出声：“瞧，那不是林家二小姐吗？怎么如此落魄？”狄姐掩着帕子轻笑：“切，什么二小姐，不过是个娼妓生的贱蹄子罢了。我爹临行前将她指给了瘸子老头家，这叫什么来着？王八配绿豆，天赐良缘。有好事者挑起事端，贺兄，曾听闻你和这位二小姐还有些渊源。”贺书恒撇开眼睛，匆忙出声打断：“爱妻虽不善妒，但是这种玩笑可不要开。我新许的从来都是邻家嫡女寒霜，并不认得其他猫狗的。2年前的中秋宴上，我以一首赏月词获得满堂称赞，引得贺家小公子贺书恒的拜帖入府，指明要见我。父亲动了怒，命我跪在廊下3天3夜，深夜里秋雨骤落，从头淋到脚，身子烫得像是从火盆里滚了一遍。我哭着叫喊：父亲，救救我，我知道错了。他冷着脸问我何错之有。我的膝盖已经失去知觉，麻木过后像是数万根银针齐头并进，刺得我骨头缝里都是痛的。我违着心意忍着痛答复，我不该以吟诗艳曲在宴会上抛头露面，失了女子本分。3日过后，狄姐顶着我的名声，风光去赴了贺公子的约，倒成就了后来的家园。狄姐出嫁那日，她穿着大红的嫁衣来我房里挑衅，即使知道自己的身份，就不要跳出来处处抢风头。父亲需要的是一个能为他撑起门楣的世家女，不是你这种身份低贱的死丫头。你若有点自知之明，就该像蝼蚁一般偷生。我垂下头，低声道：我知晓了。可狄姐仍不满意，抄起香炉倒在我的头上，飞扬的香灰铺天盖地地呼了我一脸。她笑着扬长而去，一声声的羞辱犹如巨石压在心头。阿叔听不下去了，把车赶得飞快，迅速逃离这个是非之地。等再回过神来，已经行至京郊。阿叔絮絮叨叨地打开了话匣子，讲他命苦的女儿沈云是如何成了2次亲都死了男人，被人传言克夫，孤身一人带着5岁的小女暂住家中。讲他的儿子沈远3次落榜，被旁人讥笑手不能握肩不能扛，此后一蹶不振，难酬壮志。讲患了肺疾的阿婶咳得成宿的睡不着，最后他满面羞赧，踟蹰着开口：家里只有3间房，茅房在院子外边，但是你放心，你阿婶每日都会用草木灰覆盖，气味不会很大。春寒料峭，傍晚的风又冷又急，我抓着包袱的手指尖都在颤抖，一股隐隐的寒意从心底蔓延开来。阿叔看我抖得厉害，问道：丫头，你很冷吗？我摇头，这不是冷，是害怕，一种才出虎口又入狼窝的怕。马车7扭8拐，在一小处庭院前止步。阿叔讲了许多，却没有讲院子的桃花花期刚过，树下一片粉素素的白，一只肥胖的白猫在树下不知羞地盯着我。台阶上缺了一条腿的凳子被仔细修补过，上面还有碎布头做的小垫子。院子里的小姑娘扎着2个羊角辫，兴冲冲地用树叶捧着一块滚烫的烤土豆，急轰轰往我怀里塞。沈云是个泼辣的妇人，她大声喊住女孩：米粒，别冲撞了贵人。
沈远从屋里出来迎接，粗布麻衣，难掩挺拔如松的身姿。他爽朗地问道：“爹回来了，可曾结清了银钱？”瘸腿叔叔把他拉到一边嘀咕了几句，等他站到我面前看清我的样子后，惊讶出声：“原来是林小姐，你忘了？去年我爹摔断腿，我曾代替我爹去府里送过柴火，正是酷夏，我热得口干舌燥，是你赏了我一碗菊花茶解暑。我想起来了，那日他不懂规矩，没有给看门的小厮过门礼，便故意为难他。他热得满头大汗，也不会跟人吵架，急得快要哭出来。我正好路过为他解了围，还冲了一壶茶给他解渴。”沈远沉思了一会儿，缓缓开口：“林小姐，这本就是一门糊涂姻亲，你身份贵重，我不敢妄想高攀。只要你今日进了我家的门，往后的流言蜚语会淹没你。从前你帮过一次，就当抵了我爹的柴火钱，咱们两不相欠了。”见多了逢场作戏的人，我没料到沈远这样坦诚。我绞着衣角，鼓足了勇气：“我愿意的。”沈远听完就笑了，如璀璨星辰，似春风化雨，接着脸颊升起一抹绯红，闷闷地开口：“我定不负你。”他们一家人高兴得紧。晚餐特意加了几个菜，房檐上悬挂的腊肉割下来大半块，切成薄薄的片，煸出油炒了笋干，养了几年的老母鸡宰了熬汤，鸡腿鸡翅不断往我碗里送。阿婶盛出来一小碗饭，单独去灶台边吃。我疑惑，阿婶怎么不过来吃？沈远慌乱地解释：“我阿娘有咳疾，从不和我们一同进食，她给我们过了病气，连饭碗都是分开用的。”阿婶连咳都不敢大声了，满面羞红，压着嗓子咳还咳。婚期定在3日后，没有大张旗鼓，就准备请亲戚邻居简单吃了个便饭。沈远读过书，也写得一手好字，村里有喜事常邀请他写喜字喜联，如今轮到给自己写了。我许久不拿笔，也有些蠢蠢欲动，犹豫着开口：“我可以试试吗？”行云流水间，几副喜联落笔。百年恩爱双心结，千里姻缘一线牵，这副应景正合适我们这阴差阳错的情缘，贴在大门口。花开并蒂姻缘美，艳素同朝岁月甜，这副寓意好，贴到喜房。琴瑟和鸣歌盛世，鸳鸯比翼送吉祥，这副有个好盼头，贴到阿叔阿婶房门口。越来越多乡邻围上来，啧啧称赞，这字写的我看比沈远写的还要好上许多。这老沈家上哪捡了个宝贝，真是才女，手又巧又会写字的女娃子，真的难得啊。我又用红纸剪了几只喜鹊报春、鸳鸯戏水贴在窗框子上，最后剩余的红纸边角给米粒剪了个小兔子，她高兴地拿着玩去了。瞬间涌上来一大群小孩，纷纷吵着要米粒手里的小兔子，我被拥得挪不了脚步。从小到大，我从未得到过这样多的人真心的夸赞。阿娘的经历让我明白，女子空有容貌就是一场灾难，所以我在贫瘠的日子里尽可能充实自己。父亲称赞迪姐的簪花小楷有规格风范，我便偷偷捡了他丢掉的笔墨，刻苦习字。晨起请安时不慎露出墨字，引得父亲眉头一皱，那叠练字的便笺就成了厨房火灶的引火纸，灰烬里还藏着半句，皎皎白驹，空空过隙。深夜我将算盘拨得比针尖落地还轻，指尖带了黏腻的汗珠，却抵不过迪姐的一声嗤笑：“小家子气，就凭你这出身，还想做当家主母，只长钟馗。”迪姐转头告到父亲那里，父亲称女子通胀多贪欲，下令家里的商铺庄子再也不许我迈进半步。寒冬腊月，绣棚上的长春仙鹤头顶的一抹红总是绣不成，反反复复扎破了手指，一抹鲜血倒成了意外点缀。父亲寿辰那日，他嫌恶的直皱眉，瞥了一眼，随手扔进了火盆里，青烟袅袅，带走我碎掉的自尊。此后我就成了父亲口中那个事事都想尝试，却事事都不精的粗鄙愚笨庶女。手指被人用力抓住，我从回忆中抽出神来，我这才意识到风头太盛，沈远恐怕会不悦。但是没想到他替我推开人群解围，都散开些，若是吓到我的新娘子，我可饶不了你们。他站在我身旁，温柔又炙热地望着我，不加掩饰的骄傲都快要溢出来，低声在我耳边由衷的赞叹：得妻如此，夫复何求？婚礼那天一切都很顺利，岔子出在了拜堂前。一个尖嘴猴腮的男人多喝了几口酒，我看着新娘子怎么这么眼熟？哦，我想起来了，我常跟着表兄进城，多少也认了一些权贵。这是林大人家的庶女，她小娘可是春凤楼的头牌，什么大家闺秀，我呸，就是个小娘养的。她已经喝得神志不清，说出的话也越来越放肆。席间的乡邻们纷纷停杯放碗，要捡个乐子听。阿叔的脸耷拉下来，不知是骚是怕，主婚人没见过这种场面，不知道该说些什么来拯救。只见沈云端起面前的茶碗，灌了一口酒，从凳子上蹿起来，直冲男人面前。陈老四，喝了几口酒不知道天高地厚了是吗？别人小娘养的，你是大娘养的吗？从谁肚子里爬出来，谁就是亲娘。四方宾朋哄堂大笑，他被人笑得失了面子，马上将矛头转向了陈云：你一个克死夫君的寡妇，还好意思来参加喜宴？我要是你啊，恨不得挖个洞钻进去。谁家的姑姐这么没皮没脸，都老大不小的，还带着个丫头片子在娘家打秋风。这些话真是往陈云心窝子上戳，他没有了刚才的气势，变得哑口无言。沈远竖起耳朵听着外边的动静，心急如焚，但他又怕我多想，左右为难。我拍了拍他的手，掀了盖头：你别动，男人家说不好要打起来，我去给大姐撑腰。
我挡在了沈云跟前，笑盈盈的举杯敬陈老四。陈大哥，姑姐在我家住，阿叔阿婶没意见，夫君没意见，连我这个新媳妇都没多说一二。姑姐命苦，一是不幸，她一没偷盗，二没害人，何苦遭受你这番指责？莫以为自家灯火通明，便可指点他人心河。有这个功夫，不如多想想自己家，银钱可够用，妻儿可否受冻，父母可曾康健？有人嗤笑一声，他一个光棍汉，有什么妻儿父母？邻桌的一个圆脸庞的妇人戳戳自家男人的手臂，新娘子说啥意思？男人白了他一眼，就是说陈老四狗拿耗子多管闲事。胖妇人惊呼出声，老天爷哎，文化人骂人都骂得这么好听。沈云没想到我会这样说，眼眶红红的。陈老四晃晃悠悠地站起来，沈云马上把眼泪逼回去，眼疾手快地按着他肩头，一屁股坐回去。你出了礼钱，我敬你是客人，要是识相，就安生吃完这顿饭。你要是再多嘴，我撕烂你的嘴。文绉绉的话我不会说，但是我的力气看你能不能受得住。我说的不是场面话，我最是知道这世道对女子多有不公。公婆和沈远肯接纳姑姐孤儿寡母在家里住着，说明他们本身就是很好的人，这才能让我更快毫无芥蒂地托付终身。待宾客散尽，已入夜，有位头发花白的老人叩响了门，说要讨一口饭吃。今日席间撤下来不少菜，沈远加了肘子和鸡腿给他奉上，老人不接，只取了2个馒头，连声道谢。倒是个要强之人，我感叹道。老头将2个馒头塞进肚里，不动声色地盯着我瞧，我以为他没吃饱，准备再去取些饭来。他拉着我的裙角不语，沉思了一会儿，开口问沈远：“这是你娘子？”“是，今日刚成亲。”他闭着眼睛，声音飘渺不定：“这位小娘子是有福之人，你定要善待。”沈远很认真地答复：“我一定会待她很好。”我浑身一激灵。我出生时，替我接生的嬷嬷略懂玄学，也曾向父亲提及过我的生辰是难得的5福之人。当时父亲只听进去是个女儿，以为嬷嬷在扯谎讨赏，并未往心里去。后来我娘每每说起这事，都深表遗憾。若是接生嬷嬷没有画蛇添足的卖弄，只需老实禀报是个女儿，父亲没准还没有那么大怨气。再后来，母亲早亡，父亲苛待，半生受尽家人冷眼，生如浮萍孤鸟。我更觉得嬷嬷说的是个笑话。我还想再问点什么，发觉老头已经走远。深夜，窗外一片漆黑，唯有2只红烛的火苗在雀跃绽放，像是缠绕的藤蔓攀上雕花立柱。我们虽都不太熟练，在上下求索中也算完美落幕。是 B， 我觉得浑身的骨头都像是打碎重组一样酸痛，昏昏沉沉的睁不开眼。沈远也不躺下，撑着肘瞧我，我被他看得发毛。你怎么不睡？他咧开嘴笑，我看着你睡，屋里有老鼠，晚上会在房梁打架，吱吱呀呀的吵得很。我被吓得往他怀里钻，他目的达成，笑意更甚。放心，大白猫很尽责，听到叫声会钻进来把老鼠拖出去。还有，我也很尽责，我会守着你，你若是起夜，尽管叫我。我换下短衫罗裙，穿上寻常人家的粗布麻衣，开始了新生活。那日我正帮着婆母烧火做饭，烟熏得睁不开眼。公爹风风火火地带回来一个消息，我爹他们在去往江州的路上，乘坐的大船遇到风浪，整艘船上20几口人全部命丧大海，尸骨无存。公爹后怕地拍着胸口，还好他们没带你去，要不然今日怎能好端端地坐在这儿？上边压着消息说要彻查，我也是听小道消息议论才知道的。听闻此事，记忆中的一些碎片在脑海中完整的浮现。5岁时，嫡母诬陷我偷了他的簪子，逼我在雪地里撕过，寒风呼啸，冷风像刀子一样往脖领子里钻，我被冻得失去了知觉。幸而有贵客来访，替我在父亲面前劝说了几句，才捞回来一条命。当晚，嫡母临盆，早产生下了幼弟，血崩不止，再难有孕。7岁时，幼弟逼我跪在地上给他当马骑，我死活不同意，他便偷偷往我的饭食里下了老鼠屎。隔天，他就上吐下泻，病了数日。10岁时，父亲带着全家去清虚山祈福，我被嫡姐锁在了庙里。洒扫的小师傅发现，给我打开门锁，就寄了我一些素斋。等我回到家里才知道，嫡姐被打翻的香炉点着了衣裳，熏得后背落下了疤痕。当时只道是巧合，如今细想，我恍然大悟。何谓是福？福祸相依，有时候福虽未至，祸已远离，就是大幸。春日的天气不冷不热，未免贪睡了些。那天早上还没出被窝，就听见沈远和婆母在小声商议着什么。婆母嘶哑的声音像是掺了沙子，你连续考了3年还没中榜，想必也不是读书这块料子。去年你爹摔断了腿，全凭你大姐接济我们才艰难度过。今年家里添了人口，用钱的地方更多，读书是富贵人家的事，我们普通百姓就别想了。赶明你去找个工作，往后也好养得起妻儿。公爹也在一旁帮腔，我们再开垦几片荒田，一家人吃饱穿暖比什么都强。沈远不甘地应道：好，我都听娘的。我快步从屋里冲出去打断，不可以，今年春事在即，让夫君再试一次。我们穷苦百姓，读书便是唯一的出路。我把从前在府里悄悄攒下的碎银子全部掏出来，塞进沈远的怀里。夫君，我信你。沈云也凑了过来，一巴掌拍在沈远肩头，差点把他拍吐血。天塌下来，有姐给你顶着，你尽管去考。沈云命不好，第一任夫君成亲不到3年就病死了，
他带着1岁多的米粒艰难求生，迈过竹篓，采过药材，能上树掏鸟窝，也能下田种地。后来在集市上遇到一个卖鱼郎，他们一见倾心，卖鱼郎不嫌弃他丧夫又带娃，两人置办了田地房产，将日子过得红红火火。可是好人总不长命，卖鱼郎在集市上收摊的时候踩到了鱼鳞，脚下打滑，磕到了脑袋。沈云寸步不离地照顾了半个多月，最终还是没能救回来。沈云因此落得个克夫的名声，他伤心了很久，公婆害怕他想不开，硬是把他接回家里照顾。他闲不下来，整日琢磨赚钱的法子。他若有所思的喃喃自语，我手里还有点余钱，早就有打算把胖姐家的地买下来种些果树，总比我爹去砍柴要好得多。只是胖姐那人难缠得很，就怕他坐地起价。看他想得认真，我插了一嘴，大姐，要不我去试试。说去就去，宴席上备的瓜果还剩了些，我又掂上一块豆腐。伸手不打笑脸人，胖姐就算人难缠了些，见到手里拎着东西，也总不好说得太难听。胖姐家远得很，又爬坡又过岭，我累得气喘吁吁。没想到胖姐就是席间那个圆脸蛋的妇人，她正在院子里栽豆苗，她家的二丫头跟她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胖乎乎圆墩墩的，在一旁帮忙扶着豆角架子。沈云一开口没说几句，两人又呛呛起来。我见状连忙打圆场，赶紧把手里的东西奉上。胖姐，我知道您家的是良田，我们没准备压价。我看您家的闺女和米粒差不多大，正好最近我想着教米粒读书识字，你有没有兴趣让二丫也凑个热闹？女孩子家虽不强求考得什么功名，认识些字，等来日嫁人总不至于被婆家糊弄。胖姐眼睛都亮了，你当真能教她？胖姐急忙把二丫拉过来，快过来叫人，论起辈分，你该称呼一声舅母。往后你就和米粒一起跟着舅母读书识字，将来嫁了县太爷，看谁还敢说我家胖闺女嫁不出去。我紧着追问，胖姐，那卖地的事？胖姐大手一挥，好说好说，家里的钱全部兑在一起，分成3份，多半的用来买地买苗，剩下的又分成2份，一份交给我，用来给沈远读书用，另一份给婆母，来计划着家里的日常开销，可谓破釜沉舟。公爹和沈云连着几日都泡在山上铺路、捡碎石、翻地，忙得不可开交。我闲暇时去给他们送饭，山山坳坳里总是迷路，常常饭菜送过去都凉透了。我拿起锄头想帮忙，还没刨地就打了脑门一个大包。看着沈远读书辛苦，想杀只鸡帮他补身子，在鸡窝里跟鸡打了半天仗，脑袋上沾满了鸡毛，鸡没抓到，反被啄了一口。渐渐的，我身上那些虚无缥缈的光环褪去，从别人嘴里那个识文断字的大小姐变成了什么农活都做不成的半吊子。后来婆母不再让我碰这些家务事了，特意给我把柴房腾出来，放上桌子，给米粒和二丫读书用，1日3餐我都坐享其成。连我换下来的小衣都不知什么时候悄悄洗干净叠好给我放在屋里，我好一阵愧疚。婆母还仔细得很，每次等着别人都头洗完了去上水，才肯把我的衣服掏出来洗第一遍。有人笑话她，就你家的媳妇金贵，连小衣都得再上水洗。婆母不语，只是一味地搓衣服。桂枝大娘接口道，切，金贵个屁，我看就是托生了个小姐的名，没有小姐的命。当初我说把表哥家的盼儿说给你家，你们还不愿意，依我看，我们盼儿不知比你家那个媳妇好上多少倍，生得高高大大，一个人能犁3亩地，能干得紧。婆母抖抖手里的衣裳，语出惊人，论能干，我们不如取头骡子。开考前几天，天气阴沉沉的，好像憋着一场大雨。怕耽误了行程，我特意让沈远早些出发了。临行前，他捋了捋我耳边的碎发，轻声道：“等我回来。”我点头，蜻蜓点水般往他手里塞了个纸条，考试前1天再打开。果园那边也加紧了动作，全家人一起上阵，日追夜赶的将200棵树苗全部种下，又试过第1遍肥料，只待着贵如油的春雨一落，给果树过第1遍水。我们家闹的阵仗太大，引得村里不少人都在默默关注着。有的人说，谁都不如老沈家最盼这场雨，那么多的果树，若是全凭人力挑水，得把肩膀磨破了都浇不透。还有人接口，你算是说错了，沈远去参加童生试了，这雨要是下起来，路滑难走，指定考不上了。可谁都不能逆了老天爷的意，连绵的阴雨整整下了半个月，我们一家人的心好似油烹，坐立难安。我的左眼更是突突的跳了好几天。放榜那日是难得的大晴天，果园里的枝干昂扬抖擞，初见直挺挺的模样。过了晌午，噼里啪啦的鞭炮从村口响到了家门口，点燃了沉寂的山庄。未见其人，先闻其声。沈远由县衙里2个小厮护送着，从一架青布马车上利落的下来，抖了抖身上的红色碎屑，目光穿过簇拥的人群，落到我身上。小夏，我考上了，你的锦囊果然有用。桂枝大娘只听见最后一句，惊呼出声，哟，什么锦囊？拿出来让我们瞧瞧。要我说，你这秀才不会是抄来的吧？众人都注视着沈远，他从贴身袖口里掏出来我写下的纸条，展开给桂枝大娘看。胖姐扒拉开人群凑过去，一桂枝大娘又不认字，给他看岂不是瞎子点灯白费蜡？二丫，你替大家伙念念写的啥？二丫瞟了一眼，挺直胸脯大声念出来，好好吃饭，好好喝水，好好睡觉。
桂枝大娘的脸变成菜色，喃喃自语，就这样简单。二丫接口道，我舅母说了，心态好就是最好的镇静剂。人心真的好奇怪，刚刚还有不少等着看笑话的乡邻都换上一脸笑容，称赞沈远年轻有为，称赞我持家有道，还有人上赶着要把孩子送过来让我一起教他们读书认字。沈云给沈远悄悄递了个眼色，示意我们先走，得罪人的话留下他去说。好事成双，晚餐难得多加了几个菜，正好得此嫌隙，一家人商讨一下后边该如何打算。沈远中了秀才，州府不少书院有一项让他戒毒，算着日子1年后参加下一次的秋闱。他的意思是带着我一同动身去城里安置，我们彼此间还能有个照应。我也左右为难，接下来果树要开花挂果，捉虫除草，我在家里还能搭把手，还有米粒和二丫的功课也不能半途而废。沈远伸出手揉了揉我的头发，我自然是想让你陪伴，但是去了没有落脚的地方，一切都要从零置办，想来也是太委屈你。既然这样，你在家乖乖等我就好。书院有休息日，我每月可归家探望，你若得空，逢集去看我也行。或许想到接下来要分开许久，夜里他不知疲倦地向我所求无度，好似要补上这些日子分离的痛苦。沈远出发那天，我去送他到州府，婆母不放心我独自乘车回来，就叫上沈云一同前往，正好他也想要买几本种植果树的书籍让我研究一下。到了城里后，沈远去书院和夫子交接手续，留我和沈云闲逛。没想到会在闹市上碰到狄姐，她从清宝堂出来，手里拎着一些药包，脸色苍白。看见我的那一刻，她像是嗜血的野兽看见猎物一样蠢蠢欲动。临半夏，真的是你，父亲母亲都没了，你还有脸活着？要不是你，我爹娘怎么会被克死？我眼皮都没有抬一下，淡淡开口，有没有可能就是因为父亲不待我，他们才丧命的？这便是报应。他上来就要撕扯我，沈云挡在我面前拦住他要落下的巴掌，哪里来的疯婆子？他有些不甘，没想到如今也有人为我撑腰了。你这贱人，你明知道父亲没了，连面都不露，就知道跟野男人厮混，我呸！曾经你和父亲都说过，我不配为林府的女儿，怎么？他现在死了，又要认我了？至于你说的什么野男人，我冷笑出声，父亲亲自为我选的夫婿，名为正娶，何来厮混？倒是狄姐你，最近过得可称不上好啊，我上下打量他。他特意扒开袖口露出叮当的玉镯，死鸭子嘴硬道，谁说不好？荣华富贵享不尽，可比你嫁的穷酸泥腿子好多了。话音刚落，贺书恒咒骂赶来，大夫怎么说的？到底什么时候才能怀上孩子？娶了你真是倒了800辈子血霉，当初若不是你死皮赖脸巴巴的贴上来，我早就和你妹妹生了许多孩子，也不至于被母亲日日责骂。贺书恒转头认出了我，如今我虽然是粗布麻衣，但是我本身容貌不差，在沈家又被照顾得很好，眼神里都有了光彩，不再是从前满脸小心怯懦的不争气样子了。他堆满笑容，上赶着跟我套近乎，这就是半夏吧？当初我求娶的就是你，要不是你爹鱼目混珠，我怎么会娶了他这个不下蛋的母鸡？我这就去禀了母亲，八抬大轿将你迎进府里，做个贵妾，再不成，我就休了林寒霜，将你扶为正妻如何？沈远从远处赶过来，把我扯进怀里，不卑不亢地开口和他对峙。这位仁兄，当初你们是半夏为草芥，自有人视他为珍珠，错过了就是错过了。如今半夏是我敬了天地，拜了高堂，明媒正娶的妻，你不要再痴人说梦了。狄姐看见沈远手里拿的笔墨，翻了个白眼，穷书生而已，还以为自己多了不起呢。沈远脸上始终噙着一抹得体的笑容，不卑不怒，来日方长见分晓。我气不过，还要争辩。沈远捏捏我的手指，小夏，我们不与傻瓜论短长。他转身带着我和沈云离开，留下狄姐和贺书恒狗咬狗，说谁傻瓜呢？当然是说你。安置好沈远后，我满腹心事，沈远看出来我的不快，可是你狄姐的话让你想起从前的伤心事了。我急着解释，贺书恒他的吻落在我的嘴上，堵住我想说的话，不必说，也不必解释，我都懂。沈云捂着眼背过身子，快点啊，别废话，干点正事，一会儿赶不上车了。我舔舔嘴唇，又羞又急，又嘱咐他提防着贺书恒暗中使绊子，让他注意吃食，注意休息。啰里啰嗦说了好久，才恋恋不舍地离开。转眼间到了7月下旬，暑气横肆。这段时间我们过得很辛苦，给果树捉虫除草耗费了很大的人力，密不透风的果林里待上一会儿就大汗淋漓。陈老四趁着夜深人静的时候把他家养的羊放进去了，好几只羊在果园里乱窜了一夜，咬坏了不少矮枝上的果子。第二天沈云发现后气得脑袋都大了，他怒气冲冲地拎着刀去了他家里。陈老四，你给我出来！陈老四手里还抓着一只肥腻的鸡腿，吃得满嘴油，慢悠悠地从屋里探出头来。哟，这不是沈家的小姑奶奶吗？什么风把你吹过来了？你一个大男人怎么净干着偷鸡摸狗的事？你家的羊吃了我们的果子，你说吧，怎么赔偿？陈老四死不认账，你有什么证据是我的羊吃的？沈云都快被气笑了，伸手掂起羊身上沾的树叶，睁大你的狗眼瞧瞧，这不是我家的果树叶子是啥？陈老四往身上抹了抹油手，不怀好意的上下打量沈云。哦，那可能是羊不听话吧？谁让你家果园门不结实的？
不过我倒是有个法子赔偿，你跟了我，我也不嫌弃你是个寡妇，这样我们就成了一家人了。你的果树是我的，我的羊也是你的了，两全其美。我去你妈的两全其美，就是天下男人都死光了，我也不会瞧上你。沈云说着，反手擒住院子里最嚣张的一只肥羊，当场就抹了他的脖子。陈老四没想到沈云这么生猛，一时间吓傻了。你有病啊？凭什么杀了我的羊？沈云手里的刀子上还鼓鼓的流着血，接着又利落地砍下了一只羊腿，扛在肩上就走。算你赔我的，再有下次，我连你一起砍了。出了这档子事后，公爹说什么都要去果园边守夜，在山上简单搭了个屋子，日夜不离人的守着。其实我们采购果树的时候，人家也说了，这是外地嫁接的树苗，今年收成不会很好，第二年的挂果率会更高。但是在我们的悉心照顾下，多少也能采摘一些卖相不好的果子，去集市上换点生活费。可没想到，人祸可防，天灾难违。8月末的时候，夏季进入尾声，眼看果子都已经开始上色，再不出半月就可以采摘了。一场突如其来的暴雨彻底粉碎了我们的念想，狂风骤雨张牙舞爪地扑向大地，拳头大的雨点如同炮弹，狠狠地砸向飘摇的枝头。一颗颗还未成熟的果子在枝头瑟瑟发抖，最终不堪重负，滚落泥土中。沈云深一脚浅一脚地冲进果园，跪在滂沱的大雨中，看着掉落的果实，心碎了一地。他绝望地拍打着地面，整个人和着雨水和泥土不甘地呐喊：老天爷啊，你睁开眼睛瞧瞧，你干的都是什么事？我上辈子是触犯天条了吗？为什么可着我一个人往死里虐啊？给我一条活路吧。雨停了，沈云的心也死了，整个人没有了一点精神，像只提线木偶一样，不吃不喝也不睡，呆呆地望着房梁，一坐就是好几个时辰。1年的心血颗粒无收。沈远回来过几次，安慰的话到嘴边也不知道怎么开口。沈云如何看不出，他也很难。身上的青衫洗得都发白了，快到冬日了，穿的还是秋季婆母给他缝制的薄布鞋。再次离家时，沈云狠了狠心，把米粒的长命锁给了沈远，这个你拿着去城里换钱，你在同窗好友间太落魄了，被人瞧不起。沈远怎么肯要？他挺直了胸膛，大姐，我不在意这些，求学之路艰难些，正好可以磨练心智。公爹又开始砍柴了，那天他特意叫上了沈云一同随行。刚走到山头，沈云就听见果园那边几个婆娘吵吵嚷嚷的声音，他们拿着耙子、镰刀，又搂树叶，又折干枝，桂枝大娘还爬到树上。反正沈家的树也活不了，倒不如让我们折去烧柴。你们猜，沈云死了的男人要是知道他把家业败光了，买了这一山坡的枯树，会不会半夜托梦骂他呢？他们说着就嗤笑成一团。沈云连推带搡的把桂枝大娘从树上拽下来，抡圆了巴掌朝他脸上一下接一下的呼过去。你今日折了我几根树枝，我就扇你几巴掌。桂枝大娘嘴角带了血，含糊不清的大喊：你敢打我？沈云又补了一巴掌，打的就是你，我光脚的不怕穿鞋的，反正一无所有了，大不了拼命，你敢吗？还有你们，一个个的嘴巴不干不净，是吃屎了吗？儿子都快娶媳妇的年纪了，不知道给自己小辈积点德，竟干着没屁眼子的事。沈云打也打了，骂也骂了，一屁股坐在地上嚎啕大哭。但我好歹是放下心来了，哭过了就想开了。冬日很长，我们一家人要吃饭，要生活，能赚钱的法子都想了，还是举步维艰。恍然无措时，胖姐来了，她带来了2两银子，这是当初卖地的钱，我知道你们今年果园没收成，你们先拿着用，日子熬一熬就过去了。沈云和公婆都说使不得，胖姐堆满肉的脸蛋挤出一丝笑容，我没说白给你们，就算是借你们的。二丫在你这读书，平日里吃的喝的都跟米粒一样，从没有外着她。她又把我拉到一边悄悄地说，小夏，多谢你了，我家里孩子多，有时候难免顾不上二丫，我心里很感激你，照顾她。我知道她说的什么意思，夏季穿的衣裳薄，二丫开始抽条发育了，我比了比她的身材，做了几个肚都送给了她，没想到这点小事她回去也跟胖姐细说了。胖姐，你是个很好很好的母亲，虽然孩子多，但是从没放弃任何一个，我很敬佩你。一句话说的胖姐有些泪连连，她把银子塞到我手里，我也是看出来了，这个家还得你站出来说句话才管用，快点收着。我笑盈盈道，好，胖姐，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沈云最受不了别人对她好，生硬的开口致谢，胖姐，赶明果园收成了，我给你挑最大的果子。岁末春初，又满怀希望开始新的一年，我随着婆母一起去庙里烧了香，一是保佑风调雨顺有个好年景，二来保佑沈远今年秋闱能一举夺魁。出了正月以后，我的右眼就开始不停地跳得我心慌慌的。可是家里一直平安无事，果园里有条不紊地进行着，春季一过就开始授粉除草，几场雨落的也都恰到好处。我总觉得不安，前日里虽收到了沈远捎来的书信，但是和上一次足足隔了2个月，信里也不像以前一样诉说自己近况，只有寥寥一句，勿念，万事安。我按捺不住往城里赶去，这才知道玉竹书院的书生们一大半都病倒了，包括沈远在内。见到他时，我差点认不出他整个人瘦得脱了相。我买了几个炊饼，他连吞带咽的就着水下肚，才有了点说话的力气。小夏，你怎么来了？
我看着信上的笔记不似从前，最后几笔不仅力道太重，印得透了墨，还惜字如金，害得我还以为你被人绑架了。他哑然失笑，也就在你心里我是个宝，谁会绑架我？秋闱在即，不知是谁动了坏心思，在书院的水井里掺了药，夫子正在严查此事，大半的书生都病倒了，原也不打紧，说我体质太弱了。我掩面擦泪，心疼不已，哪里是他身子弱，他手里那点钱我是知道的，顾了吃药就顾不上吃饭，他又要强，死撑着不肯向家里开口。我实在不放心他一个人，特地写了书信捎回去，告诉公婆我要陪伴沈远等科考结束。回信很快就来了，是米粒代笔，让我安心住下，秋收时一家人都会来城里卖果子，到时候即可会面。待到金桂飘香，举子考试如约而至。沈远的身体还是没有恢复得很好，许是上次那场病闹坏了肠胃，开考前一天他没敢吃任何东西，生怕考场上会出宫或者呕吐。考完以后，趁着考生还未归乡，城里热闹得很，沈云和公婆拉着第一批成熟的果子来了集市。我和沈远没心思多想其他，也帮着摆摊、吆喝、称重、收钱。世间从不乏拜高踩低之人，曾和沈远一同就读的一些学子围过来，毫不留情地嘲笑：哟，沈公子是不是知道自己肯定考不上，都给自己想好退路了，都开始摆地摊了？这果子不是你种的吧？恐怕你连挑水都挑不动，看在我们同窗的份上，来几个尝尝。王秀才说着就要上手抢，沈远按住：君子不受嗟来之食，王兄，这个道理难道不懂吗？我白送没关系，但恐怕失了你读书人的气节。王秀才被说的脸上一阵青一阵白，丢了几个铜板，果子都没要就走了。沈云掂掂铜板，咦，出手还怪大方嘞。度日如年的熬过了半个多月，到了放榜的日子，我们起得已经够早了，还被人山人海挤得走不动道。我伸长脖子想往里凑，沈远按住我，不必抢，反正结果是死的，等一会儿自会知晓。狄姐和贺书恒也在其中，他瞥见了我，哟，想不到你夫君这个乡巴佬也参加了考试，别做野鸡变凤凰的美梦了。我夫君13岁就中了秀才，请的都是京城来的启蒙老师单独辅导，你们学的那点东西，在他面前连鞋底沾的你都比不上。我嗤笑一声，是呢，不止13岁是秀才，以后一辈子都是秀才。我们在这里针尖对麦芒时，贺书恒从人群中走出来，面色不喜。狄姐追问，中榜了吗？介元是谁家公子？贺书恒大声斥责他，问你个头啊！介元是沈远，居榜首，这下你满意了吧？我们被突如其来的惊喜砸得蒙了圈，慌忙拉着沈远硬挤进去，真真实实看到他的名字，我才觉得不是一场梦。10年磨一剑，总算苦尽甘来。回家的阵仗闹得很大，不仅有知府亲自的马车和衙役随行，长长的鞭炮更是从沿街放一路。沈远本来是不想摆这么大谱，后来商议着，开了年我们就要一同动身去京城参加会试。一别数年，家中难免顾及不到，有了官衙的人撑腰，以后村里人才不可将公婆小瞧了去。人逢喜事精神爽，更何况双喜临门。沈云早就摘了一车最大最好的果子，沿路给乡邻发放，最好的2篮子塞到了随行的衙役手里，大哥带回去解解渴，若是好吃，以后照顾下我家的生意。当晚桂枝大娘拎了20个鸡蛋上门拜访，身边还带着一个圆脸盘大眼睛的姑娘。她一进来不正眼瞧我们任何人，眼神像是粘在沈远身上，语气里带着些对前尘往事的感慨。沈远如今都长这么大了，当日你娘生下以后产后虚弱，奶水不足，你还是吃着我的奶长大的，我也算你半个老子娘了。现在有了出息，想必也不会忘了当日恩情的。沈远彬彬有礼，大娘有事但说无妨。他拉过来身边的姑娘，这是我娘家侄女盼儿，你中了举人，身边没有个3妻4妾的，说出去都会让人笑话。再说了，小夏成婚几年了，都没有生个一儿半女，我看你不如纳了盼儿为妾，在你身边服侍，也好早日为你沈家开枝散叶。他的道德绑架让沈远进退两难，他只能翻来覆去的说场面话，我心里只有小夏一人，恐怕委屈盼儿姑娘。我绕过他端向盼儿，他眼眶红红的，我拉起他的手，盼儿姑娘，你真的愿意和别人分享同一个男人？我阿娘就是妾室，我最知道为人妾室有多少难处。他脱口而出，我不愿意，我有心上人，是姑母。桂枝大娘伸手狠狠地扭他腰间，你怎么这么不争气？思乡受受不嫌丢人啊，还到处往外说，还有什么不明白的？我下了逐客令，大娘管好你自己的生活就行了，别介入别人的因果。气得他嘴斜眼歪。夜里缠绵过后，我满腹心事地问沈远，成婚这么久我也无所出，你可曾嫌弃？他捋了捋我耳边的碎发，成亲这么久，我还没考得一官半职，让你跟着我漂泊流浪，你还这样问，是不是存心要我呕死？女子的价值不只是生育，上能治国，下能平家，我不会这样想，不止现在不会，以后也不会。闲言碎语你不要听，我的心放到了肚子里。年后就要动身去京城了，儿行千里母担忧，婆母给我们装了许多干菜腊肉，还有好几双连夜赶制好的布鞋。到了京城才知道有多艰难，我们和宋家公子锦鲤一起合租在城里最便宜的房子，一年还要1两银子，更别说沈远的束修和我们2人的日常开销。我白天在一家酒肆里做帮厨，晚上绣了鞋样子再去集市上卖。
这里汇聚了天下所有的榜首才子，沈远就像是一粒尘埃融入大海，我不免觉得受挫。夜深人静时，我们一同挤在狭小逼仄的屋子里，他安慰我，我们能走到这一步属实艰难，当初若不是你鼓励我，我恐怕连秀才都考不上。我们出来这一趟，见人见事见天地，已是最大的收获。3年的时间很长，是我们日日熬着手指头算过来的。可是3年也很短，不过是春秋交替，斗转星移。景明8年春，浩浩荡荡的春闱开始了，但没想到这次的会试成了大周朝开国以来朝中最大的洗牌。会试3000多位举子中，查出不少考生私下交易答案，在哪个酒楼、哪个房间、怎么交易的，知情人说得一清二楚。所有参加科考的学子被暂扣在国子监，由刑部逐一核实调查搜身。夕阳将整个房间镀上一层金色，我数着窗缝里洒下的微光，这已经是第5日了，毫无音信。整座院子空荡荡的，寒风席卷全身，我安慰自己，还好宋公子也还没归家，说明大家都没出结果。虚实的梆子声惊飞檐下麻雀，沈远摇摇晃晃地扣响门栓，小夏，我回来了，让你担心了。我眼含热泪，过去从后背拥住他，我信你，一直都信你。春寒料峭的夜里，他的后背沁着薄汗，油灯将他的影子拉得好长，像是随时都要折断的竹，整个人透着一股悲愤的无奈。主考官从景理兄的砚台夹层中掏出来一张精心抄录的治国赋，他被下大狱了。他握着我的手逐渐用力，字字泣血，这是栽赃，是陷害。我心中惴惴不安，一夜未眠。最近一段时间，京城里难得的安静，但是所有人都知道平静的表面下暗藏着波涛汹涌。天子脚下，谁都不敢妄言，一句话说错可能会有掉脑袋的风险。所谓正义，不过是大多数人的利益捆绑。从前和宋景礼交好的书生恨不得把脑袋都藏起来，生怕跟他沾上一点关系。夜里我从睡梦中惊醒，摸到身边空荡荡的床铺，披衣起身。沈远端坐院子里的石桌前，桌上铺开的宣纸上清正2字浸透纸背。他背对着我，声音里满是无助。景礼兄曾经说过，运笔要如君子立事，墨色愈浓愈显自古，正如君子愈困愈坚。小夏，我实在难为心意。那日景礼兄在酒楼出现，其实是为了给他的娘子买簪子，整个过程我都看到了，我必须得站出来。可是朝中局势动荡不安，此番赌注实难猜测到底是对是错。若是景礼兄沉冤昭雪还好，可是一旦出了差错，恐怕会连累你和家人，这才是我最愧疚的。这些日子他的煎熬我看在眼里，我如何不知他心中所想。我轻轻拍打他的后背，压低了声音，若圣上公正廉明，真相自会水落石出。若是关乎江山社稷、黎民苍生的大案都混沌了事，你苦读多年圣贤书，难道要为这样的朝廷效力？他猛然抬头，目光如炬，知我者莫过于娘子了。我掏出袖口里的尖刀，从出事起我就带在身上了，若你有个3长2短，我绝不苟活。半个月后，宋公子的寡母和妻子焦急赶到京城。宋娘子名叫春兰，虽然体弱，却是个如蒲草一般坚韧的女子。她拖着虚弱的身子去敲了登闻鼓。沈远也趁热打铁，将宋景礼的为人，还有平日相处的点滴，以及酒楼里交易答案时宋景礼为何出现在房间内，他全部交代写到证词里，送到了大理寺。这件案子由圣上接手，一直审到秋日。期间沈远多次被带走问话，无论面对谁，他仍然是坚定自己的说法。雷霆手段下，此次的舞弊案终于落下帷幕。主考官毕大人主谋，联手朝廷其他官员和参与的学子们，一共几百个人全部抄家流放。宋景礼终于沉冤得雪。他回来那日，沈远在门口相迎，宋景礼行了跪拜大礼，多谢沈公子在危难之中出手相救。沈远连忙将他扶起来，还曾记得我们的约定吗？他日无论谁先登科高中，都要召见彼此初心。一切恢复如常后，圣上颁下圣旨，明年4月将重新举行会试，所有参考学子需要再次向户部核验身份，由圣上亲自出题，德高望重的首辅大人担任主考。入冬以后，不知为何，我总是贪食酸菜，宋婶子做的酸白菜快让我吃得见了底。快到除夕了，我始终恹恹的，提不起精神。那日晨起，我又觉得胃里翻滚，在墙角下哇哇吐了好久，正逢宋婶子看见了，她一拍手一跺脚，哎呀，莫不是你有喜了？沈远睡眼惺忪的去请大夫，果然已经有孕2个多月了。他像个哈巴狗一样抱着我，又亲又蹭，我要当爹爹了。除夕那天，我们是和宋家一起过的。宋婶子说什么都不让我再下厨了，她和春兰做了一大桌子菜，我们不好空手，开封了我珍藏多年的桂花酒，本想着等着沈远高中后庆贺用的。随着科考日子越来越近，我的肚子也越发大了。沈远多次捎信回去，让婆母来照顾我，但是沈云这几年忙得很，不仅扩大了果园的规模，手里还有好多工人，公爹走不开，婆母不识字，一个人来这么远的地方，有些不放心。还好有宋婶子，她大大咧咧地吩咐沈远，你尽管去考，家里有我和春兰，保证不让小夏有半点闪失。会试结束，接下来就是无穷尽的等待。放榜那日，宋家婶子起得早，天不亮就去守着了，我和春兰都不太想走动，就在家等着。说是等着，其实心里七上八下。不出晌午，
宋婶子风风火火地领着报喜官回来了。我推门一看，整条巷子围满了人，大家都踮着脚尖往里瞅。这条穷巷子里竟然出了一个会员和一个共事，前所未闻啊！风水宝地啊，这是谁家的宅子？以后恐怕求租的人数不胜数了。果然物以类聚，人以群分。当初宋公子被诬陷的时候，我听说只有沈公子替他作证了。我脑袋里只有一个会员，一个共事。会试榜首即为会员，其余考中者皆被称为共事，都可获得参加殿试的资格。我和春兰对视一眼，扑哧一声笑出来了。接着沈远和宋公子被人群拥着进了家门。我看到宋公子胸前的大红花就明白了。沈远快步走到我跟前，小夏，我考上共事了。我害怕他多想，偷偷问他可有不甘。沈远笑得坦然，刚才在路上经理兄问过我同样的话，我输给他，心服口服，虽败犹荣。宋经理从道喜的人群中抽出身来，拦住沈远的肩膀，走，今天我们小酌几杯庆祝一下。一切尘埃落定后，我们踏上返程的路。春兰泪眼连连，小夏，这些日子我们相处的就像亲姐妹一样，当真是舍不得你们。来日孩子平安诞下，一定要写信告诉我。他送了我许多亲手缝制的小衣服、小鞋子，最贵重的当属一只纯金的项圈。我推脱，这怎么好意思？这是当日我外祖家的陪嫁，曾经在井里读书时，我当了他凑盘缠，后来辗转几番又赎了回来，其中艰难你最是知晓，也算是我作为干娘的一点心意。殿试结束后，宋经理中了榜眼，圣上任命他为翰林院士长，从此他们一家就定居在京城了。沈远资质不如经理，但是圣上特意提名召见了他，赞赏他当日的高风亮节，虽未取得很好的名次，也算得了圣上青睐。圣上问他可愿意留在京城任职，沈远拒绝了，并提出家中有父母惦念，若能有机会，愿意以毕生所学回报家乡。正好家乡的王大人退任，圣上考虑过后，让他接替王大人的职位，任深州知府。我的肚子愈发大了，若是生产完，恐怕又要耽误，所以不敢过多停留，加紧往回赶。这条路走了将近1个多月，沈云这些年还是孤身一人，发家后提亲的人要踏破门槛，他全部拒了。他和公婆已经在州里置办了新宅子，挑了可靠的仆人家丁，只为我们回去就能有现成落脚的地方。途经从前林家宅子时，我看到狄姐披散着头发，扯着管家的手骂骂咧咧，这是我的家，我是林家的嫡女啊，是不是林半夏那个贱人在背后指使的你们？就是他。管家扔到地上一个馒头，他像只落魄的老狗一样匍匐爬过去，捡起来塞到嘴里，又哭又笑。他彻底疯魔了。父亲一家沉船后，没有了娘家依仗，贺家便不把他放在眼里。当日我的话也一语成谶，贺书恒一辈子也就是个秀才了，第一次相识未中就没了心气，沾上了赌博，把家底败光后，至今没人知道他的下落。我放下马车上的帘子，往家里赶去。到家当晚，我就发动了。孩子或许也体谅我舟车劳顿，并没有费力太久，在7月初9丑时生下了一个女儿。她的小脸皱巴巴的，实在称不上好看，可是沈远抱在怀里一刻都不撒手，心疼得紧。女儿半满月宴时，有多嘴的人劝说沈大人若再添个儿子，可谓圆满了。沈远终于有底气怒斥回去，我家里的事还轮不到你来指手画脚。何为圆满？或是沈远在科考中遇到宋公子与状元郎失之交臂，或是沈云寻寻觅觅一直没找到他的命中注定，又或是在别人眼里我们没有儿女双全。可一路走来，我们深知水满溢，月满亏，圆满最是难求，小满则胜万全。